立上了，鹅家班欢乐露营地，好看不？完了底下能打那个灯光，1.5米乘1.5米的，都大黑宝干的这活儿，反正不挺快呀。后边还得整支架是吧？怕倒。对，后边拉过去，我再打上横线是。拉上线的，挺漂亮啊。这个啊，这个有一样啊。这底下搁完色灯以后，就买那个绿色那个，就是你那草坪那网上那个往这台上一铺就好看了。这感觉就出来了。哎呀妈呀！天天你们几个衣服都穿一样，要干啥呀？我们要一起过了，就把你们男的都踢出去。这炒啥呢？炒酸菜，还搁点肉。有没有猪肉的？没有。干豆呢？干豆咋做呀？干豆腐炒猪肝不搁猪肉也行。别搁猪肉了。这野猫天天搁这待着，不走了。猪肉就不用了呗。胆儿老大的了。干豆腐切啥样的？切菱形块。男的用。快竣工了。这大笨锅炒菜可好了，炒干巴的好吃。哎呀妈呀，再炒就糊巴了。反正我也不吃，愿啥咋炒。你这些事儿，是不是大？也倒着就吃啊。你有劲儿，你整来。我家大哥，一身腱子肉，不用干啥呀？大哥，你说这不应该你干的活吗？我哪有劲呢？把我米的劲儿拿出来。80，大哥一下80，我都10下800，800了，我们也来了，800，行不行？换人来，我800，大哥记账800，80，100，哎，你挺有劲，100，160，200，今天整到800啊。你要几个这么整，我打包还赔呢。加油！我来呀！换人来！我打到6了，给你打到7啊！哎呀妈，嘚瑟啥你呀？拉倒吧！试试我！来！嘚瑟的崴喽！80一下，大哥报价了。80，我先停。160，200，我试试。300行了，给我试试，我尝，我看这玩意儿咋打？我觉得300行了，我看这玩意儿咋打？我看不，就当扫。我借我试，你让我大嫂试试，这瞅着可简单的了。平时怼我这劲儿呢。你把他当大哥，大嫂。哎呦我的妈呀！你别摔喽，起来吧。加油！这炒的啥？我看看。猪肝、干豆腐，啥佐料都有。土豆干炒干豆腐，这有德呀。今天天气多好，你说我兄弟都上学了，周6。哎呀妈呀！要给家试吃点这菜，这菜多硬。菜齐了，来你尝尝，来马尝尝。小笨鸡炖土豆，谁炖的？我炖的，挺有才。今天我学的，跟三姨夫学的。你也爱瞅了，搁这嘎吃饭俩味儿，香不香？香，就不用吃，一瞅就嘎下面都是那个味儿，全程都我伸手。我哪个全人搭的这个一搭上面，等4车不用空的。空的一装水就完事儿了。还差1个字了。挺好看啊，好看。现在前后多少那啥点，沾上点。这多好看。这多好看。不是你站在侧面一瞅一条线啊，嘎嘎的。这一瞅就好看。这牌匾用几年它也不过时。对，这有射灯往上一打。就这么打。红布盖上，哪天开业哪天周呗。对，这个三姑，你这个往后拽拽，你这瓶子它就正着了。这牌匾整多结实，后边还得搁俩支柱。这咋刮不带倒的了？这钩机拍来的。开了没开吧？那你们看看33油这工程质量怎么样啊？
看直不直啊？看直不直？平不平？拿水平尺腰的，1厘米都不差啊。然后这一片全铺草坪，这2天是开铺。草坪上面这层浮土，一会儿都能整完呢。明天都能整利索，一会儿来钩机给挠吧挠吧。